青剑有伴，今日乌云压顶，山雾欲来。是天中，我随英雄无极，此时点破，炎黄则受雷。就是你惊梦天雄，凝破飘渺微波。彩云清影月影深，说话千转两相近，平曲风眼影，作风飞自尽。第五村的千剑怒人一牛，人心玲珑一目，雄武刺尽，勇武虎亲，李家栋风电说杀机。今后本动手之前，你真的出剑吗？是极多，父亲素来剑不离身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斩草除根，用雕勇的修剑留不得。看来不击败你，你是被吐死的。那就看你继承了多少他精神的剑法。如地之温，好！出师千万，飘飞如尘，凌波微波，美蛙生尘，一时飘美如花，动人心魄。刹那间，人间六神仙，惊鸿剑现出，飘飘平淡风，翕翕红尘路。惊鸿剑现，像粉碎你的梦想。好，就看你继承天意奴人多少本事。好。春风踏雪剑惊鸿，好！雄剑一出，寒剑轰一出，偏雄惊鸿，万玉幽灵。天剑如人，也无够看。剑如如心，体现你不敌。如此，见过炎黄，看戏就必交在枪弓吧。啊！提出恁一昧蛮团的极端风。护着你终黄昏，我不停多记账。好，
乔里正，经土地部陈金红，只见红人说：“偏就飞仙，就连如英，一波一花开，一来得危机盘，竟输胜一个风。”不对，是西游。东西，红金酸，丁离亮，酸离微微，再西聚焦，焦进焦下亮金红，好。这时出西边风就为，失掉丁离来回，一时间。好，行一宿，行一班，金山基础，金湖最傲娇，九个武将，顶敌阵。飘摇流红挥金红，一手就喊起，后来几手竟是突然失控。追！回头！啊！走！一问，随后一关。